好，我们继续啊。那在刚才的一节里面呢，给大家介绍了这个人工神经网络 ANN 啊。那这个人工神经网络，大家可以看到呢，这个是一个挺神奇的东西。那不管这个问题的实际背景是什么，它有什么难度，它的数学模型有多么复杂，那我只要把相应的这个神经网络模型一建起来，那这个所谓神经网络模型也很简单啊。那我只要指出它有多少个输入节点，那这个通常一看学习就知道了。比如说它里面一共有十个因变量，那我们就十个输入节点是吧？然后呢，通常会有一个输出节点，那这个就是这个啊，刚才说错了，不好意思，刚才说的是自变量啊，那就是一个因变量，这个就作为输出啊。比如说刚才那个 y。等于 x1 平方加 x2 平方，那这里很显然 x1 x2 就是输入的节点，那我们需要两个输入节点啊，然后 y 那这个是输出节点，那我们需要一个输出节点。好，然后呢，我们再根据这个问题的复杂程度来决定这个中间需要有多少个隐藏层，那这个隐藏层呢分别需要有多少个节点。那当然，对于越复杂的问题，你可能需要这个越多的隐藏层。那有一些朋友可能会问，那假如这个隐藏层越多，那我越能解决问题的话，那何必，那我干脆就对于所有的问题，我都定很多很多的隐藏层，然后每一层上面给它定上一千个节点，这样不好吗？那这样的话呢，当然也不是说不行，但是呢，有一些问题。第一个呢，你的学习过程可能会非常慢，因为你的计算量很大，你的隐藏层越多，你中间的节点数越多，你这个迭代的运算量就越大，那所以呢，你的学习过程会变得很慢。那对于简单的情况呢，你实际上不必要付出这个代价。第二个，你的隐藏层比较多啊，比如说一个很简单的问题，但是你用了非常复杂的隐藏层跟这个中间的节点数的话呢，很可能还会造成一个问题，就是过度拟合。就说对于学习机来说，它预测非常完美，100%能够符合你的要求。但是呢，对于预测机的话呢，算起来就是误差非常非常大。那这种情况呢，叫做过度拟合。那当隐藏层特别多的时候，节点特别多的时候呢，那就非常容易发生这种情况。那对于这个神经网络中手段来说呢，数据分析师的主要难度在于什么地方呢？就是选择多少个隐藏层，以及选择多少个节点。另外呢，还有那些隐藏层里面的节点，以及输出节点里面的这个激活函数，怎么样选择这个问题。那这些都要靠这个数据分析师的经验来解决啊。就是说你使用神经网络的经验越丰富的话呢，你对这些会有直觉。那这里就不好说有一个什么一概而论的模式啊，这个不好说。那下面呢，给大家介绍一个稍微深奥一点的东西，叫 Hopfield 神经网络。那这个 Hopfield 神经网络是模拟什么呢？它主要是模拟人类的那个联想的能力。那这个人类的联想的能力，其实是很丰富。这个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给一个文字给你啊，叫链素成金。那这个文字呢，很可能是手写的啊，手写的链素成金，也可能是这个楷体的链素成金，也可能是宋体的。啊，也可能是别的那个什么字体的，反正这个汉字的字体非常的丰富。但是这个大家看到这几个字以后呢，你一定会认出这几个字是链素成金，而不会是别的字。那无论这几个字怎么样变化都好，它你都能够判断出来。那这种能力是什么呢？就是人类的联想能力。那这个如果抽象一点来说呢，人类的联想能力是什么呢？就是看到片段就能够知道总体这么一个能力，就说我只要判断出这些字里面那些几何上的特征，那我就知道这个是代表这个字，而不需要说这个字里面的每一个点啊，它的每一个像素的位置都必须要在一个固定的地方。
那这个 Hopp Field 神经网络呢，被称为是对这个人工神经网络的一次革命性的发展。那当时这个人工神经网络基本上都已经走到这个穷途末路了，就是说，由于它固有的一些毛病啊，像这个过度拟合啊，这类的。另外呢，还有这个业务过程不能解释，就是说这个用神经网络进行这个模型计算的这个过程呢，你没有办法用这个业务背景来加以解释，它完全就是一个黑箱。那你对它中间的这个计算过程是不可控的。那由于这些固有的一些弱点呢，这个神经网络有一段时间，基本上这个就销声匿迹了。但是呢，这个 Hopp Field 神经网络一出来以后呢，又得到了很大的发展啊。那关于这个 Hopp Field 神经网络，大家可以先看这个图。这个图是干嘛的呢？那大家首先理解它啊。这里 Y1、Y2、Y3 是输出。输出的时候呢，我们会旁录一下这个信号到输入节点，然后呢，通过这个加权以后呢，又被分配到各个这个输出节点，然后我们叠加上一个输入值以后呢，再计算出这个 Y，然后呢，又不断的进行这个反馈回去，不断的循环这个过程。那最终这个 Y1、Y2、Y3 呢，会稳定在，或者说会收敛在某一个数值上面。那这个过程呢，我们称为叫做动力学过程。那所谓动力学过程的意思就是不断的迭代啊。那这个 Hopp Field 神经网络呢，它有一个跟前面的前馈神经网络不一样的地方是这样的。我们在这个建模的时候给出的，就我们把它输进去的时候的那个值呢，实际上是 Y1、Y2、Y3 这些输出值。然后呢，这个模型就会算出这些 W 值出来，就把全值把它给它算好。我只要把 Y 值把它放进去，它就能够把全值把它给算好。好，然后你这里无论输出什么，输入什么东西，最后呢，它一定会跟这个你预先设置好的一些 Y1、Y2、Y3 是非常相近。那于是呢，我们就可以进行判断，我输入了这个究竟是哪一个输出。那这里呢，大概起到一个降低噪音这个作用啊。那这个大家可能听起来有点犯糊涂了，不知道这个是怎么回事。那我可以举一个实际的例子，我们做 OCR 啊，我们做 OCR。OCR 什么意思呢？就是视觉字符识别。那比如说这个是一，这个是二，那我们这个是标准的啊，这个是标准的一，标准的二。但是呢，我们在实际使用的时候呢，我输入的这个一跟二没有办法做到那么标准，它肯定会有一些噪音，是吧？比如说我们的扫描仪有些什么问题，或者我们手写的时候呢，可能会有一些误差。那比如说这个一啊，被我们变成这个样子，它里面有一些噪音啊，有这里有亮点，这里有黑点啊。二变成这个样子，看起来有点残缺不全，是吧？但是呢，经过我们这个 Hopp Field 神经网络一算以后呢，它最后会变成这个样子。那大家可以看到呢，这个输出里面呢，尽管还存在有一些噪音，但是呢，大部分的噪音已经被我们过滤掉了。那这个问题怎么样解决呢？首先，我们把一跟二把它矩阵化，就从图像变成这个矩阵。那这个矩阵化的过程很简单，比如说我们做一个100×100的矩阵，凡是白色的地方我就定它是一啊，黑色的地方变成是负一。那我们这个10000个元素啊，100×100的矩阵呢，就表达了这个阿拉伯数字一这个图像这个意思。类似的，我们也可以把二处理成这个图像。然后呢，我们把这个一跟二这个标准的图像矩阵来作为 Y1、Y2、Y3 等等啊，这里的这个输出值，交给这个 Hopp Field 神经网络去进行学习。那学习完以后呢，它就会把这些 W 值全部给建立好。好，那这个时候呢，你再把这些带有噪音的这个图像，把它这个矩阵化，然后作为这里的 X1、X2、X3，把它输进去。输进去以后，它就开始反复这个迭代这个过程，是吧？那迭代完以后呢，它就会得出下面这个结果。那大家可以看到呢，这个输出一定会跟这里面我们预先设定的几个值是非常相近。或者呢，要不就非常遥远，就说我们可以
判断出这个究竟是一还是二了啊，那起到的就是这么一个作用。那大家如果对这个 Hopfield 神经网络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看一看我刚才所说的这个 MATLAB 神经网络30个案例分析这一本书啊，它里面呢有好几节书都是讲这个。那对于我们 R 语言这个课程来说呢，这个只是作为我们课程的一个点缀，给大家知道一下就可以了啊，这个并不需要这个大家这个很严谨的去掌握这个知识。那最后我们总结一下这个神经网络方法的优缺点啊。那它的优点呢，第一个，它可以用统一的模式来处理非常复杂的问题。那举个例子，像我们刚才所说的 OCR 这个视觉字符识别，其实这一种就是很复杂的问题。那如果你要去编写程序啊，什么抽取这个几何特征啊，那你要搞半天都搞不出来。但是你用这个 Hopfield 神经网络的话呢，两下子就可以建模啊，非常非常简单。那无论你这个问题它的实际背景是什么，那你用神经网络去解决的话呢，这个解决模式都是一样的。那差异就是你选择哪一种类型的神经网络，你需要多少个隐藏层，你需要多少个节点这一类的问题啊。第二个呢，由于神经网络都有固定的形式，所以它非常便于这个元器件化。你可以把这个我们刚才的一个计算单元啊，像这个东西啊，把这个我们人工模拟的这个神经元直接做成一个半导体的元器件，甚至呢可以做在这个大规模的集成电路里面来实现这个人工智能啊，在物理上很容易就可以把它实现出来。那这个是它的优点。那缺点的话呢，刚才讲过了，第一个呢，它的中间计算过程呢是没有办法从业务角度来解释，它就是一个黑箱。那所以呢，这个过程是好与坏，那我们在业务上也不能加以指导。那这个在外人看起来就有点像那个巫师啊，就魔法师差不多，你变了变了，然后把这个问题就给解决了。但是这个解决的过程呢，这个魔法师、这个巫师自己也说不清楚，这个看的人更加看不懂啊。这个中间过程是怎么搞出来的，其实大家都不知道。那还有一个缺点呢，就是容易出现这个过度拟合的问题啊，就是说在学习集里面呢，它工作的非常良好。但是你一旦给他这个学习集里面没有的那些测试数据呢，他测试出来就是一塌的糊涂啊。好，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呢就讲到这里啊，谢谢大家。